教2.0，我是高文英。今天我们讲什么啊？我们讲高血脂跟高血压。这个个案好年轻，35岁，哇，心肌梗塞，元凶是什么？坏胆固醇。所以我们做健检的时候要仔细看 LDL， 就是坏胆固醇。这个人高达249，一般是要低于130的。那怎么办？第一个可以吃药，可以打针。打针的话，这个北荣心内江承恩医师他就选择打针，124降到25。星光医院洪慧峰洪医师他是选择吃药，130降到了48，这些方式都是可以降坏胆固醇的。好，高血压我们知道，那我们就服用药物。不过这个60岁的爸爸他说，他还搭配什么？他养成运动习惯之外，他吃中药，做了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叫放松肩颈。结果他就不用再服用血压药了。有一种痛比生小孩更痛，什么结石痛嘛？就是结石痛是一日结石，终身结石，总共有8项，你一定要做。其中是避免过量的维他命 C 以及维他命 D 的摄取非常重要。锁定这一集，欢迎今天的来宾群。结石真的很痛，但素琴姐，这个结石它真的是吃出来的，还是说它是体质的关系？哇，好多个案，其中虞美人姐的血尿竟然取出108颗，是结石真的很痛。刚才医生有问我说，你有生过小孩吗？我说我没有生过小孩，但我体会过那种痛，因为我有结石的痛，痛起来真的就像这个韩国女星金冰玉一样，你知道，当时我躺在床上啊，我要去医院的时候啊，我是用滑下那个床说，带我去医院，我觉得我快挂了，然后赶快去急诊这样，所以它真的很痛。可是我反思说，那到底我为什么会结石呢？是不是真的跟我吃东西有关？从美人姐跟瓜哥的经验看起来，除了体质之外，饮食真的有影响。美人姐因为她其实不是只有一次发作，她是反复2次血尿，她做过那个震波，后来再去做的时候，真的取石取了108颗嘛，她都说烧的时候会有说舍利子嘛，她觉得她的饮食地雷在哪里？是因为她常常喝那种维他命 C 的发泡锭，因为发泡锭据说它的剂量是很高的。那瓜哥有一次也是半夜腰痛到受不了，后来去急诊才发现说也是一样是这个肾结石，可是他短短1年又复发，那他的地雷在哪里呢？他跟我一样，我们两个都很喜欢喝火锅的汤，因为我总觉得就是精华，有没有？甚至有没有煮火锅到最后还说来帮我做杂炊，有没有？要把剩下的高汤熬成粥，跟粥啊，然后跟什么蛋和在一起啊，真的就是精华，就这样吃下去。有没有可能就是这些东西让我们都必须体会这种生小孩的痛？哇！最新电视墙下一张，有请权威林国仁主任来，我们来看一颗结石到底是怎么回事？她真的是坏了整颗的肾吗？好，50多岁妈妈，她的身材是中广身材，她有糖尿病，平时结石是没有症状，最近她是左侧腰不舒服，全身无力，发现已经变肾脓疡，引发败血症，她最后只能拿掉左肾，而且紧急使用抗生素治疗。对，我们可以来看这一张电脑断层的图片，这是他右边的肾脏这是左边的肾脏，很明显右边肾脏是正常大小，左边已经萎缩掉了那结石是在这个亮的部分那下面甚至还出现一个脓包那在这种情况下它因为已经败血症那你去处理这个石头大概缓不济急最后我们只能够选择把它割掉来拯救他的生命不然的话他可能会因为这个结石就死亡。他有好发族群吗？因为像素婷姐说他是很喜欢喝这火锅汤底啊，是不是有好发族群？结石的成因大概就是3大类那饮食习惯是一个体质是一个，还有就是说你生活的其他活动的形态也是一个。那女生是稍微比男生少一点那饮食上他说你说吃这个高汤底啊还有说吃高蛋白的饮食这些都会。突然间觉得有点汗颜，因为你知道吗？我的生活形态就是外食为主。对，那第一个呢，比如说我不喜欢喝水，我都喝饮料。
所以茶、咖啡我喝很多，水相对少。不过呢，我会检讨，就是我通常蔬菜什么吃很多，但汤我现在已经尽量不喝。但是避不掉是旁边那个酱料，偶尔还是要沾一下。那你们又说高盐不能多，我就觉得很差。然后平常呢，我的蛋白质摄取，我红肉是比较少，但是其实比如说像这里有这种优格啊，或者是里面有鱼啊，这也是我常吃的。但是比较麻烦是，你也知道我们外食的时候，便当啊，尤其你也是知道那个宴会的便当，这个医生们都有都比豪华的啊，所以那个蛋白质绝对不会少，那个肉量都怕你吃不饱，还要回家再吃。然后我自己偶尔装贤惠的时候，据说医生觉得我自己装贤惠这张地雷最高，就是我会煮意大利面，那意大利面呢，你也是知道，就是我喜欢把它炒的味道重一点，然后加上这个上面是那种Brita cheese， 然后很浓厚，然后再加上红酒醋酱，那浓浓的那个酱汁越浓厚，然后你的摄取的高盐高油这些成分都越高，那你尿里面越酸，那越酸之后，你的钙跟草酸容易结成石头。所以盐其实是肾结石病患要注意的部分，就对了。对，也是。这一章太重要了，一日节食，终身节食，你该这么做。多喝水，我们都知道啊。然后适量的钙质摄取，我们知道啊。少吃动物性蛋白质，但蛋白质总量要均衡。多吃蔬菜，我们知道。运动也知道，但主任，你说这个维他命 C 跟维他命 D 的摄取要适量哦。对维他命 C 它如果我们用单位来计算的话，大概你尽量维持在1000毫克以内。每天那维他命 D 的话，我们尽量是。号称可以到2000单位啦，但是你尽量还是在1000单位上下就好。如果说肾脏里面有巨石，是一定要开刀吗？这个数字是什么？小于0.5公分可以定期追踪，那如果大于0.5公分，那要怎么做？像这个 X 光片我们看到说它是两边都有结石，那这边是处理一半。它本来两边都大概8公分大，对，那8公分大的石头那大概不太可能去做体外震波那体外震波最适合是2公分以内啦那小于0.5公分，它有可能有机会自己排出那如果说没有排出的石头，它在里面你不能摆到像化脓之后再去处理，那所以我们通常会选择用手术的方式来处理。那手术方式像这一个，它是使用软式的输尿管肾脏内视镜从下面走到上面去去做碎石，把石头取掉。他在去年总共做了5次，5次，那全部都拿干净。使用上我们就是把它沿着我们尿道的开口进到我们里面，从尿道的开口进，对，进去之后到肾脏里面去做。做碎石的处理，所以它的内视镜是看得非常的清楚的。对，那搭配雷射去碎石，那再一颗一颗把它剪出来，才会有类似像虞美人它这样子，我们可以剪出500克都可以。不过有的时候腰痛还真的不是结石是她被误会了吗？这个妈妈她是右腰痛，误以为是结石，没有办法改善。进一步检查发现，这个是什么？肾动脉阻塞，竟然是肾中风。后来又说她是心房颤动，所以到底是怎么回事？李师？我们一般说的心房颤动，就是我们的心脏其实正常应该是要规则一起同步的收缩。那心房颤动的时候，其实是心脏它是用抖动的。那也因为这个抖动的关系，会在心脏里面产生血块。那这个血块呢，一旦跟着血流打出去，它打到脑袋，就是我们俗称的脑中风。那其实它也可以到各处的血管。那到肾脏的话，其实把我们的肾动脉阻塞，这个肾脏就会因为缺血坏死其实就会疼痛。所以他的腰痛其实是因为肾脏缺血造成的症状。那这个其实是心房颤动打出去的血栓造成的。看到这个数字有点惊人，会怕怕的心房颤动患者中风的风险高8到10倍，这么高？对，其实我们心房颤动的患者，因为常见都是高龄的族群，他本身可能就有中风的风险。但是，一旦合并了心房颤动，它这个中风的风险就会大幅的增加。那也是为什么我们在心房颤动的患者照顾上，预防中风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我们心脏在这一个位置，那其实实际上我们的血流就是从我们的心脏主动脉打出去之后，到处每一个器官其实都有血流的供应。那所以实际上呢，如果今天我们的血栓是打到肾脏，那其实
实它会造成的就是所谓的肾中风，就像我们这一个案例。那如果今天不幸的呢是打到脑袋啊，那当然就是造成我们的脑中风。所以实际上所谓的中风这一个词，在任何一个器官都有可能发生，它也可能发生肠子的中风、肠中风啊、脚的中风都有可能。那今天要讲最新的叫做脉冲场消融术救心房颤动，这个心导管电烧。对，其实我们一般。这个是我们的左心房哦，左心房。那我们一般会认为心房颤动这个心律不整的来源，其实是来自于我们的肺静脉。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图，其实这个地方是左心房的部分，那这个地方是肺静脉连到我们左心房的部分。那大部分的心律不整会认为是从这个地方跑出来的。那也是因为这样，其实我们心房颤动的电烧主要是针对这个地方去做热的烧灼。那这个最新的这个技术呢，叫做脉冲场消融术，英文叫做 PFA。那今天也有带这个导管来给大家示范看一下哦，这个是最新的仪器哦，最新仪器对，这样稍微看一下。那它的特色就是它透过这个前面这个网状的地方，它可以做这样子形状的变化哦，那去适应我们可以看一下镜头，有对这个突然张开，对，它会张开哈这个部分，那其实就是透过这样去贴合我们肺静脉圆形的这一个构造，那它透过这样子一个电。其实它是电的一个发射，那就会让我们的这个组织产生变化，那就因此可以控制我们这个心律不整发作的一个机会。那我们的静脉血其实大部分就是从我们的脚、我们的器官要回到心脏的部分，那所以我们其实在电烧的过程是从我们的静脉系统进去，一般来说会从我们的腹股沟这边的大静脉。那刚刚示范的这一个管子它其实有一定的粗细，那我们会从比较大的这个静脉一路沿着我们的下腔静脉走到我们的这个右心房。那大家可能会比较好奇的说，刚刚林医师你不是提到大部分的心房颤动都是左心房吗？那这个右心房要怎么到左心房？我们其实会在心房中隔的地方做一个穿孔，把这个管子呢从右心房穿到左心房去，那接着在这个肺静脉的部分做这样子的一个烧融。那实际上也透过这样子，其实我们的目的是希望减少心房颤动发作的机会。但是提到的是这个中风的预防还是要靠抗凝血剂它可以减少发作的机会，但是中风的预防最重要的是要让血栓不要形成不要形成，它就可以减少打出去的机会。这样你知道其实我们 Google 素英姐，你打那个叫做什么迷走神经刺激法，好多种超多，什么说法都有，很多啊。比如说什么咳嗽的啊、压紧，我自己比较常试的是闭气啦，因为有时候你突然间意外觉得。因为医生都跟我说，如果你感觉得到自己的心跳，其实那很可能其实你心律不整，不然你平常应该没有感。那个时候我就觉得要闭气，可是我发现没有闭气，我会觉得更紧张，会掉更快。还有好多什么倒立啊、呕吐啊、冰水敷脸、压紧，这有效吗？我想要跟大家就是厘清一下，我们这个迷走神经其实它就是副交感神经系统的一部分。那所以它的功能其实是让心跳减慢。那这个心跳减慢能不能治疗心律不整，其实就要看你的心律不整是哪一种。举例来说，我们有一种叫做 PSVT 的心律不整，它透过这样子迷走神经刺激法，它有机会让它停下来。但是心房颤动是完全另外一回事，所以心房颤动的过程如果你发现心跳很快，心悸不舒服，或许憋气可以让心跳慢一点，但是很难让它这个颤动的这个情形回到正常的心跳。其实还是建议应该要就医，我们用药物或者是刚刚讲电烧的方式来做一个控制。为什么竟然一觉醒来没办法站立？他平常好好的他只是工作的时候他有去搬重物，然后有腰酸问题，结果怎么回事？院长，你说他老婆打电话来诊所，告知说他就是睡醒他就站不了了。是这一位患者呢，他平常其实都有来中医实施针灸的治疗。那他有提到说他长期有腰酸的问题，但是一直都没有很明显的反应。他可能前一天突然搬了很重的重物，突然把椎间盘可能把它压到破裂了，所以他有急性压到压迫神经的现象，所以他隔天早上脚就完全是不能动的状况。好，马上有请主厨来上治疗床。为什么？先描述一下，主厨他也平常很辛苦他也是站然后切东西他也是要搬重物你有多累？很累。很累，每天都要搬。平常呢，可以从我们的手背上呢，在2、3指跟4、5指的位置呢，它在比较靠近在指缝的中间的地方，靠近在1公分处，这个叫做肩颈点。如果有急性落枕，真的临时找不到
亲人帮你用的话，自己来，对，自己来哈，我们就是随手可以拿得到，比如说像按摩棒，或者是我们随手有一个这种钝头的笔尖的东西，你可以去把它按压一下。按压的时候呢，你会觉得有一种酸胀的感觉，这样就有疗效了。那按压的时候可以自己去测试一下，我肩颈的活动角度是不是有改善。那因为我们背部的整个肌肉是有一个连贯性的，如果我们按了这边效果还不好，可能是腰部也很紧绷，那我们要跟着腰部一起去用，所以你会看到这就像一个人趴着的姿势，对，上面的位置呢就是肩颈的位置，比较靠下面的位置，但是我们往上推到2个骨头交界处推不太上去的位置，它有一个凹槽，这个就是腰腿点，所以我们今天就是如果真的有急性的闪到腰落枕，我们就是按肩颈点跟腰腿点。是，那像这边在座的医师，我们平常都要做手术，我们要帮患者针灸，我们常常要做这种动作。这种动作在侧面就是以腰当支点，这样子腰部就会承受一个比较长的一个重力的姿势，它其实对腰部相对来说是一个比较大的压迫，就有机会成为椎间盘突出。那平常的自我测试呢，如果站姿的测试呢，我们可以做一下躯体前伸。这个行吗，主厨？对，是好。如果躯体前伸，我们会问一下主厨，现在会不会很酸？一点点，如果一点点的话，那就表示只是肌肉的紧绷，还没有放射麻的现象。第二的话，我们可以垫脚尖。垫脚尖，对，垫脚尖。如果垫脚尖我们做不到的话，可能要考虑是不是腰椎有压迫。另外一个，我们就是单脚站立。单脚站立，对，如果单脚站立很不稳，可能会歪来歪去的话，那可能有一侧的肌肉或小腿可能有萎缩的现象。你行吗？1、2、3、4、5、6、7、8、9、10不动，是好，只能10几秒，这样子就有可能是肌力稍有些不足，那也考虑是腰椎压迫的问题。那我们平常呢要怎么帮患者去做治疗呢？我们请主厨，我们躺在床上。好。而且今天看到院长要徒手治疗，对。那我们比较简单的方式，可以放松腰部的肌群，可以放松这个髂腰肌的部分。常常有时候我们男生有时候肚子比较大，有啤酒肚的话，我们可能腰椎是往前凸的，所以腰椎相对就容易会压迫的现象。我们可以放松前侧的肌群，我们可以请家人或朋友4字腿屈膝，我们可以按着他膝盖，手呢放在他这个凸出来的点。去帮他稍微伸展一下，我们的速度要慢一些，速度不要太快。像主厨目前无法压到床上，就表示说这一块的肌群稍微是比较紧绷的。那另外一边也要一起做，另外一边同样也是4字腿，然后这样子去伸展。好，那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比较常见的板腰的动作。那我们请主厨侧睡面向我。哇，板腰哎，板腰的话，对，板腰的话，我们就是对，好，我们就是把上面的脚弯曲扣着我们的膝腘窝，那我们帮家人呢稍微这样子的，让他身体呈现一个像扭转毛巾的姿势。那我们会帮他稍微的去扭转，他先放手，然后再蹲地下去，去帮他把腰腿打开。主厨好像很痛，这个会。那在家里面要怎么自己做呢？对，我们就是一样是躯体，然后把对侧的手呢放过来，头往这边看。那这同侧屈伸脚的那一边，把它勾着我们的膝盖，对，这样子去帮自己伸展。您可以再往上拉，对，这样子也可以自己伸展到。那您如果真的很紧的话，有时候伸展的时候也会听到咔一声，那就表示说那个地方比较紧，我们有把它打开了。另外一个呢，我们还可以做的事情是，我们把双脚抱起来对，屈膝抱起来，对，好 ，OK。主厨的腰部的肌肉是蛮放松的，他的做的动作是可以做到比较往上的，这样就没问题。大概我们平常可以自我保养，防止腰痛，放松腰部的肌肉，可以做这些动作。这个呢是教官的新书，叫《重量训练阻力训练圣经》。确实，我们一直听医生讲说，你要做一点阻力训练到底是什么？有一个学员。他是医生，然后之前你说他做大量的硬举，是指杠铃吗？还是什么？结果椎间盘突出，那问题是在哪？他做的很重因为那个他之前的教练我先强调，不是我带他，是之前的教练带他做的。那因为那个教练很喜欢带他挑战极限，所以就做了将近快要90公斤、100公斤。他站起来的时候，他会做出一个这样子的动作那你如果平常做这个动作可能还好，可是你拿了90公斤、100公斤。你这样子就会去挤压到这个地方，就会去挤压到所以挤压到就会椎间盘突出，所以他去诊断真的椎间盘突出，那这样子
就是因为他是医生嘛，对哦，他这样子他工作就很不方便。啊，那可以做什么样的一些调整方式？那我们可能请主厨又被 Q 了，又被 Q 了，主厨又来了。他刚说哦很酸呢，其实他很需要矫正哈，那我们今天稍微顺便帮他矫正一下。我们在这边哈，那像比如说我书中也有提到，当我们在评估这个人的时候，我们就看他的耳朵、肩峰，然后我们的大转子，以及我们的这个膝外科，还有我们的脚踝这个地方。所以你可以看主厨他其实他的站姿啊，还蛮明显，真的整个腹部是往前挪的，真的，对，你也看得出来，对不对？他的骨盆其实很前倾，对，所以他在站的位置的时候，其实他的脊柱整个是做出这个动作。按一下他的肚子，你看按一下他肚子是硬还是软？果然是软的。真的吗？我可以按吗？哇，好软哦，就是偏软啦。可是你按他的都没运动，你按他的腰吼是硬的跟骨头一样。可以按一下吗？哇，硬邦邦，硬的跟而且两边还不一样。对，怎么会这样？因为刚才院长先瞧了一边，然后另外一边现在要瞧回来。哦，所以我们仔细评估完之后，我们就开始来看他的动作。他下的时候，他背就弯曲起来了。对，他这个弯的时候呢，他脊柱就没有绷紧，没有绷紧的时候，他的椎间的这个小小的肌肉啊。好，这些转肌啊、多裂肌啊，还有一些韧带，就承受很大的压力，所以他的腰会这么紧，也是有原因的。然后你再慢慢起来，慢慢起来。你看他起来的时候，他屁股没有先动作，对，他先动他的腰了。他臀肌没有发力，没有错。像这个主持人有在运动，就看得出来。那我们评估完之后，就很快帮他矫正，把你的这个脚抬起来，过来之后。好，我的话呢，哈，因为我们做的方式不太一样的，不过也很像。按摩枪吗？对，我们就用按摩枪。那你要帮我深呼吸，我帮他放松这个位置，看右边，然后慢慢感觉你的腰部放松。哇，好，感觉再深呼吸一次就可以。好像不错。对，因为时间有限，通常大概是可能30秒到60秒。那如果像主厨这样的话，通常要抓120秒。我们会教他回去可以做什么。你把左脚伸过来，好。然后你帮我做一个动作，就是右手往上伸，然后右脚往下。我知道这个瑜伽式的香蕉式，对对对，或者是弯月式，哦，没错。然后呢，如果他来上课的话，我就可以帮忙轻轻带一下，哦，是不是恢复空间？对，恢复空间就你看就觉得很舒服，对对，就看就觉得很舒服。然后恢复空间之后，还要回来，好，你现在动一下你的腰，感觉一下腰有没有比较舒服？就左右摇一下，有没有就比较对称，对不对？那对称完之后，我们的矫正运动讲求就是肌肉平衡，所以它现在原本缩紧的地方，原本有一个地方缩紧，我们已经把它放松了。那我要把另外那边把它启动，我们转过来，然后跟我一起做。你现在左右边哪边比较紧？仔细感觉一下。左边还是比较紧，那你就转向右边，做一个好奇的猫，然后看后面。好奇的猫，对，就是很像猫看后面，然后收肚子凹进来，吐气。收肚子，像凹进来，它这个真的蛮紧，猫背不太会动，它做不了猫背，它不太会动，对，凹进去。主厨，我第一次看到有人的背比我紧呢，轻轻的，没关系。回来之后呢，因为刚刚就像主持人提到的我们硬举其实是练屁股，对，所以脚踩这个动作把它整合起来，做一个桥式。然后你帮我手摸屁股，肚子不能凸出来，嘿，肚子要收进去，摸着屁股，放轻松呼吸。肋骨跑出来，肋骨收进去。好，那你伸右脚，伸。哇，这个对他有点难，可以。他其实蛮壮的啊，他壮，可是他的肌肉有不平衡，所以他这个是 OK。屈膝，放下来，换边，也可以。肚子收进去，呼吸，吐气。这样是不是右边用力比较多？对不对？好，放下来，好，慢慢站起来。我们回到刚才的动作，然后你再感觉一次。你做相同的动作会不会比较好？我示范一次给你看。你等一下髋关节、膝盖、脚踝第二根脚趾头对齐，脊柱延伸拉长，然后肩胛骨排列好，看着前方，然后哑铃放前面，从髋关节进行动作，不要从腰。吸气向前，那不要太多，大概到这里就好。肚子整圈收紧，从屁股用力。你做一次看看，肚子先收进去。骨盆先正，你看他现在骨盆已经可以正了，好多了，他骨盆已经正了，对，两个脚再窄一点，他已经知道屁股如何用力，然后像鞠躬一样这样下来，好，感觉屁股用膝盖为弯，膝盖为弯，膝盖为弯，好，用屁股的力量回来，
这样就对了。一点点的松露油在上面。今天要教的是冠军鱼，哎，马上考素清姐，冠军鱼是什么鱼？既然你们图片都在那边了，我就只好说就是五鱼了。好，哎，五鱼是要台语要怎么讲？台语叫蛙鱼，蛙鱼，所以每次都说蛙鱼，蛙鱼指的就是冠军鱼，就是五鱼。对，哇，哎，听说很好吃。对啊，以前就是人家俗语说的嘛，一五二冲三卡拉，一五二仓，二仓就是白仓，嘿，三加辣三加纳就是嘎啦鲷鱼鲷鱼哦，对对对哦，但是是真雕哦，真雕哦。好啊，今天我手上这个看到这个是什么？金帽奖，厨师界的金马奖，2017年得奖，当时是日本料理主厨。金帽奖被誉为是厨师界的金马奖，要有三厨，哪三厨？厨德、厨艺、厨政必须要兼备。所以我现在呢，先让它热锅。那我介绍一下，就是五仔鱼，就是海的五仔鱼。端午节左右的鱼叫做竹五，然后我们现在呢就是有腌制过了，盐巴跟那个意大利香料。野生五鱼跟养殖五鱼，我真的看不懂，素清姐。我也看不出来。但是依据我常常吃的经验显示，我在餐厅比较容易点到的是下面那一只，这一只，所以我推荐它应该是养的，因为餐厅不会给我太贵的。啊，教官，你猜猜看。我也猜下面的，你也猜下面这一只，那我们现场有来宾知道答案吗？完全都摇头，我也不知道。下面那个是养殖的，因为它的尾巴比较黄。这个尾巴比较黄，对，所以是养殖的。对野生的话会比较大只。这个是野生的，比较大只。对，因为一般的五仔鱼，我们讲的就是去热炒店啊，或者是一些小餐厅买吃的小只的。对。但是大只都是高级的餐厅啊，可以做生鱼片啊，可以做避风塘，还有做一些奇特料理。那是要选哪一种比较好？如果要好吃的话，当然是用野生的比较好。野生的，因为它肉质比较细致，它比较好吃。对小只的是因为它是养殖的，所以有时候你吃起来会有土味。哇，素清姐手上还有手板。它如果在食物链比较后层，它比较大只，有时候它甲基汞含量会比较多，所以会建议大家这4类的鲨鱼、旗鱼、尾鱼、鱿鱼这种大型鱼啊，那个可以吃，但是量不要太多。那其他我们刚刚讲的这些，不论是刚才讲的这个泰这个鲷鱼，或者是其他这些鱼，其实平常就可以稍微再多一点点。但最理想真的就是一个盘子之内头尾都有这一系列，是我们最适合的大小。但是我突然间发现。可是如果野生的，好像都会比这只大一点点呢。野生的通常会比盘子再大一点点。我有切过，你有切了？我有切，不然这只大概是3公斤多。要切鱼的话，第一个我们鱼要擦干，擦干完之后呢，我们那个锅子一定要热那个油里面加一点盐巴，有没有？它比较不粘锅。在摆盘的同时，我有请素清姐上课桌椅。是不是太幸福？这是我们的享用美食课桌。稍等一下，我还有那个白酱要加哈。真的耶，它已经在旁边等了。白酱呢，稍微加热一下。白酱加热一下。有没有闻到松露的味道？好香啊！好香的，感觉好像要上西餐了。太高档。哇！好美的摆盘呐！再加一点点松露在上面。哇，松露里面已经有了，那我们再加重一点点。你刚才为什么说夏季松露？夏季松露跟冬天有不一样吗？没有，它这个夏季松露都是从欧洲过来的，所以它其实它的松露的成分只有5%，其他里面都是牛肝菌啊、蘑菇下去，就是其他的菌菇。对。然后最后，然后一些龟卵下去点缀。龟卵，哇！真的是好漂亮，各种颜色都有。主厨，我这样刚才真的不应该耻笑你的。没关系，你可以多吃点。你以德报怨，一点点的松露油在上面。松露油一点点，就已经有松露，还有松露油。来，这个是给素清姐的。好期待太好了，真的太棒了。香料海五鱼佐松露白酱，我们要开动喽！煎到都已经金黄色的颜色了，
太师傅，期待了其实我在吃这鱼的时候，我每次都有一个问题，就是你们每次上菜的时候啊，一定会把这个皮这一面朝上。那可是我们就觉得翻过来吃会不会对你们不礼貌呢？因为有当下皮就很难弄开。不会，因为有时候是摆盘的问题，是有时候皮有时候会朝下，是不是？对，不一定就一定都朝上，有时候那个鱼肉啊，它煎起来的时候黑黑的，所以会比较不好看，所以会把那个肉啊那一面呢朝上。人家有强调这生鱼片等级的鱼肉，太好吃了。我跟大家说，人家说硬腭里冲沙嘎啦对是有道理的。我小时候最喜欢吃鲳鱼，因为鲳鱼除了有特殊的香味之外，对小朋友很方便，因为它刺太整齐了，一根可以拿起来。后来长大之后就要懂得体会五鱼的好处，哇，因为它真的是嫩。大到120立方公分哦，大概就是差不多快跟芒果一样大。当然不是看芒果的品种有不同的差异。现在有一个新的针，它可能是半年才要打一次。射护腺肥大真的躲得了吗？孙英姐连总统都躲不了。躲不了。我常常说泌尿科有个疾病，就是你活得够老就有机会得到，即便你是总统也是一样。所以你看我们历任的总统、副总统，是不是？我们的蒋介石先生，76岁的时候他多惨。那个时候他因为排尿不顺就非常不舒服。那个年代呢，大家就崇信说洋人真是最厉害的。于是，在夫人的引介之下，就还透过 CIA 找了很厉害的医师来帮他做这手术。当时是说做那个内视镜进去把它刮除。听说当时为什么这么不人道，还是现在一样说不能麻醉，所以整个刮除技术这样，我们那个蒋介石先生据说忍住，而且不吭一声。没想到这样忍住做完之后呢，1个多月血尿，他就一直血尿，就没有办法处理。后来再又介绍一个更厉害的来，虽然有做后续的处置，但据说还是反复发作的血尿。大家推测说他后来高龄之后，他的体力啊或者状况不是很好，有没有可能就是因为这个状况？那除了蒋介石先生之外呢，我们另外一个蒋总统这个问题，那我觉得我们命运最乖舛是我们连战先生，为什么呢？因为我们今天讲的病他几乎都有啊。我们刚才讲他是心房颤动嘛，对不对？他因为心房颤动，他本来在吃那个抗凝血，那避免中风，对不对？可是后来因为他又有射护腺肥大，还有这些结石的问题，所以他必须做这些介入性的手术。可介入性手术又怕说术后出血太严重，所以他只好停那个药。他停那个药之后，可能停太久，他想说，好像一直那个，那我就停好，停太久之后就中风了。我们看这个超音波的图片哦，正常的射护腺哦是在这个位置，哦，那膀胱是这个位置，正常的大小哈，在这里哈，它并不会造成太大的压迫哦，中间是尿道的位置。那我们看这张图片哦，它从本来的大小哦大到这个程度之后哦，装不下哦，局部的空间有限，哦，它就整个哦鼓进膀胱里面，哦，这是膀胱的位置，哦，变成射护腺哦长到膀胱里面，那整个堵塞住尿道，哦，那最后哦导尿导出了2500cc 的尿液，哇！而且是肾衰竭。那我们看到这个案例，请问这个黄色的这个是什么东西？哦，是个芒果。芒果。哦，如果大到120立方公分哦，大概就是差不多快跟芒果一样大。哦，当然不是看芒果的品种有不同的差异。那你大到一定程度之后，你造成尿液哦堵塞滞留之后，它会回传压力到肾脏。我们看到这2个肾脏，哦，这个肾脏哦已经是积水哦，里面这个部分都是水，哦，那最后压迫到肾脏哦都变萎缩掉。病人常常问说，一直吃药也没有好，哦，那我一直来看你门诊哦，一直都不会好，哦，我跟他说本来就不会好，我们在控制而已。哦，那你控制之外哦，你如果考虑要让自己回春。哦，要让它症状再好一点，药物不够，我们才会来考虑开刀。那除非有一些特殊的情形，像是我们已经产生尿滞留，哦，产生膀胱出现结石，哦，开始影响到肾功能，我们可以考虑来开刀。那开刀现在有一些新的方式哦，不是像以前量桨一样哦，用传统的用电刀去刮除，电刀刮除的原理就有点像割保丽龙做劳作一样，你拿一个发热的铁线去割保丽龙，那割射护腺原理是一样。那我们可以考虑用雷射剜除，这是比较可以彻底把肥大部分剥离开来。那有新的方式像是用订书针的方式把它钉起来，往2侧钉起来，它就会拉开这个尿道。那另外可以用水蒸气
打到攝護腺肥大的组织里面，那用热把它蒸熟，蒸熟之后它之后就会自己慢慢萎缩掉，有这些方式。OK， 那怎么选择？就是跟医师讨论之后，我们会看他麻醉的风险来评估他适合哪一种。有些人他甚至他以为想说不会好就不来看了，好，那隔几年之后回来之后发现他肾脏已经坏掉了，那回过头来说你怎么没有告诉我说肾脏会坏掉？对，那他说因为我帮你约了门诊你就没来了，所以要追踪不然可能也有一些个案是面临洗肾。谢谢主任。来下一张最新电视桥，我们再讲高血脂。35岁他就心梗，元凶是什么？是坏胆固醇。35岁男性没有病史，他是重训的时候胸闷的，他有这些症状，晕喘恶心冒冷汗，结果发现他右冠状动脉阻塞。LDL 高达249，您是 LDL 就是坏胆固醇。对，我们一般说的胆固醇，其实有含我们所谓的低密度、高密度胆固醇。那总胆固醇里面其实还会含一些三酸甘油酯的成分。那实际上我们认为最伤害血管的，就是我们的 LDL 低密度胆固醇的部分。那其实低密度胆固醇每个人的标准其实不太一样。我通常会跟病人说，这就像是你去买保险好了。如果我今天开车技术很差，我曾经就给人家 A 到过，那这时候我去买保险，保险公司想要跟我收比较贵，是很合理的事情。所以表示今天如果你是一个高风险的患者，你其实不可以只是看说我抽血的报告没有红字就够好，因为那个没有红字可能是对一个开车技术很好的人的标准。你今天风险高，你就要把你的低密度胆固醇降到更低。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心脏科会认为低密度胆固醇就是 the lower the better， 越低越好，没有下限的。没有下限了，没有下限。这标准是告诉你要低于130，所以这很重要。健检报告赶快看一下，那低于130，但这个糖尿病是要小于100，冠状动脉要小于70，高风险要小于55。对，其实就是随着你的风险越高，比如说这一位病患他心肌梗塞过了，对，他已经都发生过心肌梗塞，那他未来的目标一定是至少要小于70，最好可以小于55这样子。你看这两个名医这个是北荣的医生，他就选择我打针，那个是什么针？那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目前市面上打针可以降低密度胆固醇的部分，市面上大概有3种啦。那打针的部分，它的频率不太一样。那有一些是半个月要打一次，2周打一次那现在有一个新的针，它可能是半年才要打一次。那实际上它们的机转不同所以我们这个 siRNA 的制剂，它因为透过比较新的科技它可以半年打一次针。那无论是哪一种针剂，它基本上降低密度胆固醇的幅度大概都是可以降到5到7成左右的一个幅度。重点是1年要花12万对，比较花钱伤荷包。那你看洪卫峰洪医师他选择吃药，我就吃药，130降到48了。对，其实像我们现在口服药物也有许多的选择啦，至少也是可以用2种或到3种药去做搭配。但我想提醒大家，无论你使用哪一种方式，其实最后的重点是胆固醇降到多少。就是说今天如果你饮食控制很严格了，但是没有办法把胆固醇降到你应该降的幅度，那其实就应该要有药物的辅助。反过来说，你用了药物，你说我1年都花了12万了，对，那我是不是这样子就可以大吃大喝？可以吗？也不是这样子，我们重点还是要把胆固醇降到达标。所以如果药物它只能降5到6成，那实际上可能剩余的部分你还是要靠运动减重来控制。我想其实饮食的部分还有很多其他的营养层面要考虑。所以运动、减重、饮食控制都非常重要。来，谢谢林医师。好，有时候我们看到说那高血压怎么办？高血压我就是吃药那吃药之外，我有办法做些什么事情吗？这个个案他吃10几年咯，后来他发现说有一次我运动发现血压会降低，他养成运动习惯。院长，那他又搭配了中药放松肩颈，发现说我不用服用血压药了。是这个患者比较特别，一般我们都会觉得说高血压可能就是个性比较急，就是我们常见的肝阳上亢的部分可能是那种可能演电视剧或看政论新闻看了以后很激动睡不着的，那可能就比较像是肝阳上亢，这是比较常见。但是通常这一类型在西医的药物下，通常都可以控制的不错，所以这部分比较少见在我们中医的患者群里面。另外一种就是说他可能年纪比较大，他的血管相对的弹性比较差，他的肌肉的可能含量
量也比较不足，所以他会容易会觉得手脚比较冰冷、比较疲倦。这种是比较去肾气虚的、腰膝酸软型的。那这种也是比较在中医的倾向，是它是一种虚性的高血压，我们反而是一些补气。那今天比较特别，就是这个患者呢，他原来他透过运动以后，让身体的血液循环变好以后，而且他的肩颈他有做一些适度的去放松它，后来发现这样去放松他的肩颈，跟开了一个很常见在治疗我们感冒的头痛药的一个中药。他居然透过了肩颈放松以后，他的血压居然控制得很好。葛根汤，对，葛根汤看到在治头痛、治感冒、治流鼻水，可是它也是一个放松肩颈很常见的用药。肩颈僵硬的话呢，最常用的就是我们风池穴。对啊，那我看到你在看素对，琴素琴姐，是因为我也是这里应该是唯一的一个高血压患者。是 OK， 在我们的后脑勺，我们顺势的往下摸，摸到最凹的那个凹槽，就是我们说的风池穴。它很多肌肉、神经血管或起始点都在这个地方。我们平常可以稍微扶着头去按压这个风池穴。对，好。通常因为它是肌肉的很多起始跟终点都在这里，所以如果很紧绷的时候，我们轻轻只要按压下去的话，你就会觉得有酸胀感，这样就可以了。不要太大力，因为这边有很多肌肉、神经血管，按太大力造成筋膜炎，甚至有些淋巴或是的损伤就不好了。我们轻轻的这样去按，那你可以适度的涂一些薄荷油或是推拿油，也可以放松。再加一个髋关节推进去，这样子就越来越标准的三针。髋关节跟手有什么关系？然后我们把伸展。我们通常也会因为这样影响到我们肩关节的活动，所以有时候会有类似像肩周炎或50肩的症状。我们来测试一下是不是我们的角度有受限。然后刚才我们有说要 cue 一下我们的林学长、林主任一起哦，对，我们一起哦。我们先把我们的手夹着，像3正5一样，我们先把双手比赞。3正5就是这样子，对，比赞，对，然后我们把手往外展。您如果稍微往外展的时候，您觉得会有角度受限的问题，这可能就要小心，是不是有那个50肩的问题，会有肩周炎的问题？那所以3正5的这个动作，平常可以你可以拿一瓶大概500 CC 的水是，然后可以这样夹着去做动作，去伸展这小肌群，让我们的肩膀的角度不要受限。所以这个3正5这个动作，除了可以比赞，也可以帮助是一个50肩或是防止肩颈僵硬的一个动作。可是你看我没有办法到对，所以我们去练习的时候呢，我们这样子去伸展的时候，对我不能笑主厨，因为我举不到那里。可以让我们的肩颈跟我们的肩胛骨是呈现内收的状态。所以我要收我的肩的那个。对，所以我们所以我们如果要再搭配比较高阶的动作的话，我们可以外展的时候把胸口挺出来，把胸口挺出来，把它挺出来，然后再下来，再把它放回来。对，把胸口再挺回来，这样子我们伸展再放下，伸展再放下。另外可以搭配刚才教练说的我们的一个伸拉的动作，我们把髋关节推出去。再加一个髋关节推进去，这样子就越来越标准的3正5。髋关节跟手有什么关系？然后我们把伸展出去，全身性的伸展出去，对，这样子让我们整个背部的肌群都是呈现放松的状态。可是我凸的是我的膝盖，对，所以我们要试着去让髋关节。不应该笑你的。一般很多人都不知道怎么处理羊肉，但羊肉其实它很补，它好东西，它是益精气、疗虚劳的。所以主厨，你今天要教这个是什么？香蒜老酒羊小排。哇，听起来我就觉得想吃。羊肩排呢，把它打扁、打松哈。如果中间呢有一条筋的话，我们就是用刀子的把它稍微划一下，把它划断。划断。这样等一下吃起来的时候，煎起来的时候才不会说咬到一个筋。这样口感会不好。腌料呢，先大概全部放进去呢，大概腌个10分钟以上。再来的时候，就是我们用少许的油下去煎炸。我们已经先把那个羊肉呢，我们稍微煎熟了。那我们呢，现在开火，一点点油就好了。因为等一下我们要放奶油。一开始如果奶油太多的话，会焦。它会稍微大。来少许的蒜头。然后少许的辣椒，如果你喜欢辣一点，你就加多一点。
清明连假或者是在端午的时候，这段时间相对在台湾，尤其天气是比较湿热的。那桑葚呢，在中医的观点，它可以养阴清热，所以如果我是晚上睡不着，或是像女生如果长期因为失眠，容易会免疫力比较低下，容易会有一些泌尿道感染的部分，我们都可以用这个桑葚茶来喝。男生也行哦，都可以把它当做是一个补肾，然后益精气、养阴、帮助睡眠的一个饮品。然后通常也可以去油解腻，刚好搭配我们的养小排来服用。哦，搭配这个养小排对对，还炒好加的是什么？的时候呢，我们最后加一点葱花，葱花，哇，增色就好了。软嫩的关键也告诉大家了，对腌料也跟大家讲了，对，这里面还有绍兴酒啦、盐啦、鸡粉啊、粗的黑胡椒、太白粉跟蚝油。哇，素英姐如何这一盘看起来？超想吃的，但我非常的失望，因为我看到前面没有课桌椅，所以我知道这一盘我不能吃。然后旋转打开的时候，利用椅背做一个斜上方的旋转。很多人肩痛真的好不了，教官说你就跟着他这样做，所以这是必学的啦。一定要，因为现代人都是这样。对，乌龟或这样脖。对啊，这个胸肌这个地方就很紧，背肌其实也很紧，所以我们就利用这个，我们可以直接在椅子上面做，好，这可以当回家功课。然后你把肩胛骨收着，就跟刚才院长提到的一样，好，肩胛骨收，然后重点其实手要外旋，哎，对，跟刚才三正五一样，它是有一个外旋，它有一个旋转。然后我们还增加身体前链的一个伸展，所以下巴抬起来，头不要往后挤压，往上抬就可以。然后这时候吸气，你的胸口就会打开来，然后吐气的时候这样收进来。那你可以自己在家跟着做做看，啊，因为这个其实没有负重，然后很安全。然后你在做的时候，其实这个也是一个猫牛式，是坐姿猫牛式，所以是脊柱的屈曲还有伸展，那也可以让你的这个身体前后侧的血液循环都恢复。同时，因为在活动你的肩胛骨，所以你肩胛骨有外展和内收。那你要有健康的肩膀，就要有灵活的肩胛骨。灵活的肩胛。没错，所以你肩胛骨要活动，那这个叫肩弓节律。所以你的肩胛骨越灵活，你这个动作呢，就会做得越好。然后你的血液循环会恢复。因为有些人在这个地方久了，他会有胸廓出口症候群，会造成这个手麻，或者是呢血液循环很差，手脚冰冷。所以这个动作你可以做个大概10下，然后搭配呼吸，这样吐气，然后这样吸气。那每天你做了大概60秒的话，你会感觉你手就热起来。那手热起来代表什么？你的血就会开始流，血里面就有营养和养分，所以自然你就不会有这个太多的肩关节的一个退化。那另外一个动作呢，把脚往后伸，好，这个也可以对抗下交叉症候群，伸展到我们的大腿前侧以及我们的髂腰肌。那我们往下这个地方。轻轻低头，刚好伸展到刚刚院长讲的这个地方，好，这个风池穴下方这个地方，然后旋转打开的时候，利用椅背做一个斜上方的旋转，记得微微收肚子，骨盆后倾，然后手伸出去，好，这个其实对于柔软度很差的人或者是久坐的人很难做哟，大家可能会到这边就停了，对，那你可以转多一点，甚至看向后方，下来的时候吸气，上去的时候吐气，哇。那如果想要增加伸展，这个地方胸廓的地方增加伸展，就上来的时候吸气，然后回来的时候吐气。那第3个动作呢，是预防50间或者是预防50间再度复发一个非常重要的动作。我们要做外旋之后呢，这个往上伸到 Y 字形。哦，原来这就是 Y 字形。YW 型。哎 ，Y 甲骨型。对，那如果有墙就靠墙。那通常肩关节有问题的人没办法靠墙，他的手大概会到这个位置，那你就做你可以的范围，他可能到这边就没有办法抬，就做小一点，或者是退阶做这样的旋转也可以，对于肩膀的保健有很好的作用。